神的恩典和律法的分别。恩典这些都是神为我们做的，所以有神怎样帮助我们，都是有神和我们，或者是我。神爱我，神看重我，神帮助我，神提升我，神接纳我，都是某一方面的祝福帮助的。然后律法两方面，一方面是遵从爱神爱人，是我们做的，爱人遵服是神服侍人传福音建立灵命都是人做的，这个律法的一部分。另外一部分是指责，这个是也是有神和人，神警告人，神管教人，但这面是警告和惩罚，跟起初的恩典是不同的。神帮助人，这是什么？啊，现在我跟你操练一下啊。神给我们力量，这是什么？是恩典啊。神赐给我们属灵恩赐，这是什么？恩典。神国是什么？律法。我们要遵从神是什么？也是律法，是的。神提升我们的生命，恩典神为我们开路，恩典神拦阻不回人，律法，因为这个是惩罚，拦阻他的工作，拦阻他的侍奉神警告要惩罚他，这个是什么？律法，我们全心爱人，是我们做的都是律法，我们做的都是律法。恩典总是神对我们做，而且是帮助和祝福我们的这种。神对我们做，但是警告的是律法；神对我们做是祝福的、帮助的，是恩典。我们做的，亲近神、敬拜神、悔改、赞美主、荣耀神、传福音、建立人的灵命，全是诫命，就是律法。要做什么？诫命，要遵从神。因为有些人不明白律法，但用诫命，有些人会明白，这是诫命。诫命是我们做的。现在明白吗？还是不明白？你想要住的，你比方说想到的要你到这个单子去这个费的去。我们继续去想神为我做了什么，为不同人做了什么，就去想到这个是恩典。神怎样提升有些软弱的人变为刚强了？神赐智慧给一些人，本来是愚蠢的，但后来被提升有智慧了。神给人喜乐，这是什么？恩典啊，你很明白了，你很明白，就是你想到这个事情是对你有帮助的，是祝福的，就是恩典了。神为我们预备地方是什么？恩典，非常好啊。